真真教大家画写意荷叶，选取大笔蘸取浓墨，笔腹多水，侧锋用笔勾画叶片边缘，用笔要大胆、稳、准、干净利落，下笔要用力，让墨色充分进入纸面。笔腹的水分会让墨色自然过渡，勾画时要留出笔触，荷叶中心留飞白。勾画荷叶中心结构，枯笔法描绘叶脉，中锋用笔勾画叶梗，并点出花刺。一片荷叶的正叶就画好了，是不是超简单？你学会了吗？